今仔日，对台语较有自信。因为定定有伫听广播电台播音员讲的台语，变讲有一寡词，就较知影头壳内底就有一寡台语的词。就袂讲，就较袂讲用华语去想，搁去翻做台语。虽然嘛是会较思考一下，无亲像讲华语会当，直接就讲出喙，这就是需要豆豆仔训练。嘛想讲，其实上家教的课啊，嘛是袂歹，袂使讲伤靠势讲。台语我嘛会晓啊，哪有需要安尼去听这有诶无诶？这就是较靠势诶想法。毋过我若安尼听，就知影讲，安尼上课就知影讲较正统诶台语，应该是要安怎讲？像讲，老师有讲过，讲若别人问讲你有买创啥无，你着爱回，你着爱应讲我有买安怎，还是讲我无买安怎？我有，搁有我，有甲我，有，这我都毋知要安怎讲。若讲我无买创啥，这可能转去查一寡资料，就查老师互我的讲义。就是讲定定咱会甲物件想甲讲足简单的，就安尼讲就会使啊。毋免讲去特别去学啥。毋过对英文，就想讲英文当然爱去学啊，爱去上课啊。搁有日语啊、韩国话啊，拢想讲这需要去学。若定定讲伫听，会晓听，颠倒讲想讲，我拢知影，这哪有需要搁去互老师教？我都毋是外国人讲，这就较靠势。其实就是家己读互熟，就无食亏啦。平常时若讲拢甲这对话背起来，嘛是对平常时讲台语有帮助啊。我今仔会有一个新的想法，就是讲受害者的即个意识。就是讲，即摆看到一个新闻，还是讲生活中拄着一寡较无好势的代志，就袂像以前安尼的想法，拢是做负面的，拢是讲别人甲我欺负啊，甲我徛。即摆就会换做别种的思考的方式。亲像讲最近有一个新闻，就是有一个头家仔囝伫路上，伊开玛莎拉蒂，带朋友开车载朋友，结果互一个少年仔压着伊就足生气的，人就落车去会死咧，伊就甲朋友去甲对方甲伊争，争甲对方其实足严重。虽然是家己坐行去救护车，毋过若去病院的时阵，就变甲足严重的，就无意识啊，昏迷，而且有可能袂阁醒过来。这案件大家拢是放大去看，讲这就是爸母生的，拢是足苦的，阁甲伊的公司，爸母的公司啊，讲去报复，去甲若讲有要找人的这种广告啊，嘛甲伊摕来做文章，
伫遐批评。那我来看即件代志，就是讲，为虾米即个头家囝伊会出手遐重？我想讲，伊心内一定有一个受害者意识。代志发生的时阵，伊想讲，我就是受害者。即个人挑工的要甲我下，我遐好的车，即个人无生目睭，我要甲伊教训。因为伊家己认为家己是受害者，伊就会反应足过度的，用暴力的方式。毋过伊今仔若毋是感觉家己是受害者，是想讲，哇，阮呢车阁有人会甲我陪啊，无就是讲无事，人平安就好啊。即就较袂是受害者的意识。即个时阵颠倒就袂讲足生气，就爱甲人争，甲人争，就爱甲人争。像我嘛是啦，像我看我这箍链仔台语母语的这箍链仔内底嘛有人讲伊去教册，伫国校教台语，结果学生的程度拢足歹的，嘛无啥物。虽然讲足重视分数，毋过对于啥物母语啊、讲母语、讲台语有重要无重要，拢袂重视。就讲无足拍拼去学，毋过阁希望讲成绩足好的。其实即个时阵，老师嘛有受害者的意识，就想讲我教甲遐用心，我嘛去考试，啥物拢会晓。结果咧，学生的程度，阁有学生无迄个心，就是讲无彩。我即个老师是袂歹的足有心的毋过学生就是注重别项物件嘛，注重耍啊，注重成绩尔。无伫我即个老师的身上好好去学物件。即个时阵，老师嘛认为家己是受害者，所以会怨叹。像我伫昨暗的时阵啊，我嘛是伫做某某的买物件就是有活动嘛，阮翁就请我去处理，讲甲家借有啥物买啥物物件，我就负责就甲因去买物件，用我的手机去买物件，变讲是做服务的代志。即个时阵，我的哥仔伊就是三心两意，伊就想讲，其实即个时阵应该拢结束结了啊啦，拢有确定啊。毋过伊就讲不要紧，我阁后悔啊，后悔讲这物件伊拢败啊。若讲我是受害者的意识，我就会生气，想讲我做遐济，结果着你嫌甲安尼，阁白了工啊！我是一个受害者，这个时阵真正会生气。毋过我若捌掉即种想法，想讲即个姑仔报复去啦。我本来会当互补，伊阁败，败其实受害的人是啥物人呢？就是即个某某即个平台嘛，因为我可能爱退货，阁有管理室的管理员，伊就爱讲我阁要甲伊麻烦，讲我要退货，有人要来退货安尼。过来就是这姑仔，因为伊找遐久，伊嘛是白了工，找伊阁后悔。就是讲安尼就袂生气啊。就甲物件拢莫讲一个就要发信地，就想的讲
其实我损失无介大，颠倒是别人损失足大。咱转来看即个台语老师，伊今仔若想讲，这学生保护起啦，毋是讲伊高正，逐家去学台语、学母语，是讲伊有诚济才调，伊家己嘛，伊逐工拢伫遐拍拼，讲要甲台语学甲上正式，就是逐工拢伫遐去学台语、背台语，搁去现字典安尼。毋过学生就是受害者，受害的有损失的是学生啊。因为因少年毋捌代志，毋知影讲，加学台语是诚好的代志。迄损失的人就是伊面头前即寡学生尔。都毋免去想讲是家己上委屈、上会受害。其实这想法诚好呢，都袂讲定定都会想讲足委屈的、足郁卒的、足生气的。像我今仔我嘛伫面册，看着社团有人伫交流嘛，就讲，迄个人、迄个朋友讲伊是高雄人，就问讲，有啥物社团会当互伊练台语？结果有人讲某物人，你会使找某物人安怎？就是讲，其实因去甲人邀去赖群组内底实在是足猫毛的，足龟毛的，毋是讲欢迎大家拢来，就是问半工，对话半工，也是无甲我诱入去社团内底。毋过呢，我今仔若是受害者意识，就想讲为怎样别人要安尼对待我，是安怎啦？我是倒位是出差错，还是安怎？我若是受害者的意识，就是会想这有诶无诶，就一直咧等一直咧看，讲这个人足可恶诶，就甲伊对话伊阁无要甲我邀去群组内底。毋过今仔我若讲，认为有损失的，毋是我家己，是对方。我想讲，其实若建立一个赖的社团，赖的群组，无非就是希望讲，足侪人来足侪人加入，较有即个影响力嘛。若讲一个群组5只猫你要做啥物代志嘛，无法度去宣传都袂加野嘛。即个社团的经营，都会冷冷清清。到底是谁是受害者？绝对毋是我。对我来讲，我其实诚济社团啦，我是顺刷的尔。其实台语活动嘛是一堆，而且我即摆嘛是讲，拢听广播电台较济。为早起到暗时，拢有袂歹的电台，拢足方便的。我连 Clubhouse 拢无定定去哩，拢想讲，听广播电台，听播音员讲今仔日的新闻，过来就是用讲话的方式，讲台语的方式去讲我的日记，我今仔日的感想，这拢是我足介意，我做感觉诚好的代志。所以讲，委屈的、有损失的，绝对毋是我啊。若是用即种想法，就袂定定讲心足酸的，足酸讲安怎有即种差别啦？我是倒位无好啦？即种想法会使人郁卒，而且嘛无帮衬。就是会变甲足可怜的。有人是可怜转上去，像玛莎拉蒂的即个头家仔囝，就是
搁闹人来，甲即个甲伊压着压着的即个人吼，甲伊车压着的对方吼，搁甲伊拍，甲伊整。为什物要甲伊整？就是想讲啊，可恶啊！伊竟然是超工的吗？伊目睭无拍开吗？哪会甲我车压着？就是有足强就是一定是伊的平常时的想法内底，就定定认为是伊家己是损失的人，伊家己是受害的人。即种想法变成一个惯势以后，若拄着较注重的代志，伊若讲足注重车，搁有车顶搁有朋友，搁有面子的问题，搁看着对方可能嘛有一寡起怨度，想讲，可能心内嘛有一寡空虚，就变讲，就去动手啊，而且拍甲遐严重，即马当然是真后悔，毋过变讲伊若无改变，讲伊是受害者，即种意识会搁较惨嘛。伊就想讲，本来是一煞受着受害嘛，就意思就是讲，伊的车替压着，就变歹啊，搁爱去修理，而且嘛为着要处理这代志，本来可能要载朋友去耍去佚佗，嘛变讲因为替压着，搁无法度去无法度去耍本来的受害是一煞尔，毋过因为伊的反应过度，甲人拍甲安尼，即马全国的人拢知影，变讲伊爸爸妈妈嘛有麻烦，伊的朋友共款有麻烦，伊家己当然麻烦搁较大，替警察带走，伊嘛毋愿啊。有啥物人会想讲替警察带走嘛不要紧，搁无法度转去厝，变讲伊搁变成伊认为家己是受害者，伊的信念是安尼，伊就会造成伊家己的事件，伊家己会即马看到的现象，就是愈惨愈是足大的受害者。即马变讲律师、警察、检察官，全国的人民、记者，每一个人拢甲伊伤害，拢互伊受害。这就是咱的意识去造成，咱即马的现象。毋过这嘛毋是讲好还是歹，就是讲宇宙来讲呢，伊就亲像讲一个光碟，互动式光碟，是有要教育囡仔，还是人类的一个互动的一个光碟。伊就是讲伊的游戏内底真济毋过变讲因为足复杂的，有可能有人去半工，敢若去一个所在，有的人去这游戏内底，就去新人的训练中心，都不爱走啊。嘛无想讲去别位行行，因为伊会惊嘛，惊讲去愈远的所在会拄着愈无法度去愈挑战的代志。有人就是徛伫一个所在一位，嘛有可能就是安尼，就年岁到啊，就爱退出这个游戏。对真侪人来讲，就足可笑的啊！就亲像讲，有人去游乐园，结果伫门口就耍一个咖啡会晓转西咖啡游戏，就一直耍，就耍这尔，因为上安全。看到
别种游戏足悬的，足紧的，足惊的，拢无想要去。啊，结果呢，退出这游戏以后，就是年岁到啊嘛，有时间性嘛一个人差不多100年，100年以后，伊就离开即个游戏，结果就真怨叹，讲在内底遐好耍。结果我就去门口安尼耍一个上温柔的，上安全的。毋过我来耍即个互动的广场的是，毋是就是为着要体验，为着要好耍，为着要学着物件吗？到时伊就会怨叹家己讲哪会遐保守啦。所以宇宙嘛是安尼，就是讲，每一人拢会使伫内底。有人行较远，有人介意去伊无看过的所在，去试看觅无共款的一个主题。有人是较大胆，毋过就是讲，这拢是一个体验。即个广场的 DVD， 伊内底若讲有设计讲有人会坐甲，有人会安怎，伊就会设计这物件，就表示讲伊有伊的教育的目的嘛。伊无啥物去甲人想讲，若讲你耍一个游戏的 DVD， 若有一寡代志你袂当做，你要做伊嘛无法度做啊。伊就这个 DVD 内底就无写这个功能嘛。咱宇宙嘛是啊，若有人讲想要变一个狗仔，一只狗仔，无法度变啊，因为这系统，这宇宙的系统就无开放这种功能，人阁会当变狗仔。毋过呢，人是会去坐家。这是游戏有这种功能嘛？有诶话就有人会去，有人袂去。就亲像讲，这头家囝开玛莎拉蒂的这个头家囝，伊即马就体验讲，去坐家，以后阁可能足侪麻烦，阁爱面对法官，阁有检察官，阁有记者，拢会甲伊教训拢会甲伊骂白谅解嘛这既然是游戏内底挑战就是对这游戏来讲，无分讲歹还是好，其实无呢。就亲像讲，有人逐工拢伫我今仔有去讲一个绘本，还袂开始讲。毋过我就听伊的原本，伊就是外国人写的画的绘本，伫台湾就翻做华语。我听的是华语的版本就是讲师仔的补习班。伊就看到这师仔补习班足侪奖拢伫遐阁足侪认真的这个主角嘛想讲安尼听起来足嚣摆，我嘛来去补习班去报名好啊。这就是讲游戏，宇宙的游戏嘛有即种物件嘛，就是讲有的人伊若讲伫公司表现好，趁钱趁较济，大家拢会欣赏。伊想要做足侪代志嘛，足简单做的，较简单啊。伊若讲要去倒位佚佗，就比讲无钱的人阁较简单啊。这其实嘛是游戏一个功能，就是讲你会使讲去得足侪奖、足侪成就，足侪出名，趁足侪钱。你去想的物件拢是趁钱的方式，无就是变一个专家，变一个科学家，
等等，这拢是系统互咱的功能。有的人去算这，有的人算迄。毋过对系统来讲，这著毋是讲好啊歹。有一个人去做去食，有的人去做机女、机人室内工作者这拢是游戏内底一个设定，一关搁一关嘛，就是一个区你会当体验的物件是合理的就是游戏就有即种设定嘛所以讲对游戏来讲，这都毋是讲有分讲这是好的，这是歹的，拢无啊。咱去算互动的宫殿嘛共款啊。内底工程师去设计这游戏，会想讲来算这关的人拢歹仔，拢好呆来算这关的人哇，做使人敬佩嘛无啊。工程师对伊来讲是每一关拢共款，无分好歹，伊就是做足侪体验，足侪主题看啥物人有想要体验就来嘛，来挑战啊，来体验啊一切无分啥物好的是这，歹的是这，毋过就变讲咱伫社会上对家己会分啦，家己会分讲若讲伫学校读册老师做欣赏的人，这就是好，就是大家想要去追求的若讲有人读册较读无的大家嘛想讲这是较歹的佮对游戏来讲，伊哪有讲有人读册好，读册歹，这拢是体验的两个主题尔。伊哪有需要讲去分讲这是较好的，这是较歹的，其实拢无，拢是为着要达做一个平衡尔有的人真够读册，毋过跳咱册内底有可能拢有国家，阁有即个党的一寡思想会甲人洗脑读愈好，洗脑愈严重，嘛有可能亲像讲我有一个 Clubhouse， 就是推沙某伊箍仔内底的网友，伊是气科的医生伊就变讲每摆讲故事，伊就会想用科学，阁有一个诚理性的观念去讲，这就是要教人安怎较无退下的一个想法伫内底毋过我就是啥物代志拢绘本我拢会想一寡甲咱生活中有贴合的思想，生心灵的思想就变讲有的人虽然做医生，大家一听就讲这真好，毋过有可能讲伊对于心灵方面，阁有体学方面，伊就较无体验着，就是有一好就无两好无需要去讲一定爱追求这社会社会讲社会观念啦，社会观念甲宇宙的观念其实无共款就是安尼。